这是乔纳森船长在白令海捕捞帝王蟹的真实场景。此刻，船长和船员们都欢呼雀跃。就在刚刚，他们投放的第一个笼子里，竟然爬满了帝王蟹。今天是帝王蟹赛季开始的第一天，船长原本打算先投放3个笼子，看看这里有没有帝王蟹。没想到刚出到季巅峰，等待17个小时后，提起的第一个笼子就帝王蟹爆满。也难怪他们这么兴奋了，这可以节省大量找螃蟹的时间。这样的好运气相当罕见，船长也跑到甲板上和船员一起庆祝。既然这里帝王蟹这么多，那就把船上所有的笼子都投放在这里。仅仅7个小时后，乔纳森船长就迫不及待地把笼子提起来。可以看到，笼子里的帝王蟹并不算多。船员分拣完成后，有28只成年公蟹进入船舱，7个小时28只，平均每小时进入4只。而他们在这里总共投放了197个蟹笼。即便每个笼子只有28只帝王蟹，197个笼子也是相当大的数字。所以船长决定马上回收所有的笼子，并将清理好的笼子重新挂上诱饵，投放在原地。要回收这么多的笼子，绝对是个大工程。船员们需要在甲板24小时不间断的工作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笼子里的帝王蟹越来越多。如此好的收获，也让船员们忘记了疲惫和困倦。直到第2天，笼子里的螃蟹依然不见减少，一笼又一笼的帝王蟹全都爆满。即便还有很多笼子没有拉上来，但是船舱已经装满，必须返回码头交货了。8个小时后，他们回到了荷兰港。这满满的一船帝王蟹卸载需要24小时以上。最后，这船帝王蟹总重19万7千磅，码头加工厂给出的价格是每磅9.6美元。大家自己算算价值多少吧。在巨大的利益面前，人们往往忽视了白令海的危险。当危险真正来临时，往往是毁灭性的。一艘捕蟹船在深夜沉没，船上11名船员全部落水。海岸警卫队接到求救信号后，赶紧前往事发海域。由于距离遥远，直到天亮，直升机才抵达目标海域。经过长时间的搜索，他们只发现了船上的一些缆绳，而后又发现一个破损的救生筏，这是最坏的情况，救生筏上没人，说明上面的人全部落水了。在这个季节的白令海，落水几分钟就会昏迷，即便穿着保暖救生衣，如果超过1个小时也没有任何生还的希望。果然，在不远处，队员们就发现了一个人影飘在海面上，只是看着脸部朝下，显然已经没有了生命迹象。队员们只能索降到海面，把他的遗体带上来送回家。在随后的搜索中，又发现了一个救生筏。值得庆幸的是，这个救生筏上有4名幸存船员。获救的4名船员被赶紧送往基地接受医疗救助。而其他7名船员和他们的渔船则永远沉睡在了白令海。难以想象，船员们在救生筏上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船慢慢沉入海底。当最后一丝亮光消失的那一刻，心里该有多绝望。即便是现在几名幸存船员谈起此事，依然无法释怀。也正因如此，几人再也没有踏足白令海。